大家好，我是中西爱。3月29日到4月1日，我国出现了极端暴风雨和冰雹天气，特别是3月31日凌晨3点前后，一道强烈的弓状回波通过南昌南部，带来非常猛烈的狂风暴雨。南昌南部的新建区、西湖区、青云浦区、南昌县进贤县的地面侧站出现10到12级大风，但在青云浦区和南昌县的侧站盲区有一些超过12级的风力特征出现。在深比大桥上有路灯被吹断，注意不是吹倒，而是吹断。12级风一般难以做到。在南昌县伟梦清水湾小区，有居民家的阳台、窗户和空调外机被狂风吹坏甚至吹走。根据媒体报道，一名20楼住户的自家客厅、卧室的窗户被全部吹走，有人员被狂风带出家中，另有一名11楼住户也被狂风吹下楼。不管该栋楼房及住户的门窗质量如何，将其全部吹走，将人吹出楼栋都是极其罕见的情况。2020年，强台风黑格比在浙江南部登陆，玉环、坎门、余惠小区有高层住户的门窗被全部吹走，有人员被狂风吸出大楼。当时玉环国家站的最大阵风达到16级，坎门余惠小区高层受狭管效应影响，风力可能在17级或17级以上。这次南昌的强对流大风同样有高楼的狭管效应，有可能也达到了17级或17级以上。这次南昌的特大暴风雨不是台风造成的，也不是龙卷风造成的，很可能是夏季暴流造成的。所谓夏季暴流，就是积雨云中的强下沉气流裹挟大量雨滴狠狠砸向地面，形成辐散状多条直线大风带。再通俗一点讲，就是类似积雨云拉肚子，气流从高空向地面狂泻。所以夏季暴流被人们称为雨炸弹，它们势头可怖，威力惊人。由于无法精确预报，风力又急速加大，让人无法准备，所以破坏力往往超过台风。2015年强夏季暴流导致东方之星客轮事故，2019年强夏季暴流突袭桂林临桂，风力达到了17级，打破广西自治区历史记录。2023年夏季暴流袭击阳江市区，阳江风力达到13级以上，体感超过了台风尤特。这次南昌的特大暴风雨有狭管效应加大风力。所谓狭管效应，就是空气或水从宽阔的地方突然流动到一个狭窄的地方，流速会突然加快的情况。譬如说冬季台湾海峡的风力就比东海大一些。这次受灾严重的伟梦清水湾小区附近比较空旷，但有4到5幢高层建筑，这几幢高层建筑离得还比较近，高层建筑和高层建筑之间就有了狭窄的通风道。当强烈夏季暴流扫过时，在狭管效应作用下，高楼之间的风力还要比夏季暴流本身的狂风还要大，达到17级甚至17级以上是完全有可能的。在如此大的风力之下，如果紧闭一切门窗，最多也就是门窗损毁，但如果开窗通风，尤其是开一面窗户，夏季暴流来临时，狂风就会闯入室内，将家具甚至居民卷走吸走。这次南昌特大暴风雨的背景是全国大部气温严重偏高，西暖暖湿气流严重偏强。在南昌暴风雨前后，广东、福建、台湾、湖南、贵州、广西等也出现了暴风雨或冰雹。其中3月29日，广东有居民家的阳台门被狂风吹倒。3月30日，福州闽侯出现11级大风，福建最大13级。3月31日下午，台湾东极岛也出现了狂风暴雨，气象站测得最大风力17级。4月1日，江西多地再次出现狂风暴雨，赣州出现冰雹，南方在6小时内记录到近6万次闪电。而目前这种气温大幅偏高、暖湿大幅偏强的情况没有改变。4月1日，海南局部最高已达42度以上，未来几天还会有更多的40度、更强烈的对流。中央气象台已经升级了强对流预警。这个4月初，请大家尤其是南方的朋友务必注意防暑、防强对流。住高层住宅的朋友晚上睡觉前务必关闭门窗，如果发生极端强对流，应到远离门窗的卫生间等地暂避，切勿到窗前、阳台查看情况。好了，感谢收看本期节目，建议关注中西爱并一键3连，我们下期节目见。